记者刘小新彰化报道，又到吃西瓜的时节了。今年西瓜即将进入盛产期，在甜口稳定，加上雨水少，甜度足，价格也比去年同期便宜。而西瓜是否成熟可以采收，瓜农点出诀窍，就是拍拍西瓜，听听看有没有肉声。彰化县福清乡三河村是西瓜产区，瓜农欧仁旭表示，西瓜能不能采收，拍一拍就知道，如果是肉声，也就是比较低沉的声音，就代表已经成熟，不然的话，就可以再放个几天，让西瓜再长大一点，有的大西瓜可以长大到30-40台斤，不成问题。欧文旭表示，今年西瓜才刚上市，零售价格为每台斤在10元到12元之间。去年同期的西瓜零售价每台斤还有13、14元，因此今年西瓜可以说是便宜又好吃。今年雨水少，西瓜不甜都难。福清乡代表陈秀玲指出，瓜果作物最怕雨水来捣乱，今天气候稳定，西瓜产量也相对稳定，甜度与品质都有一定水准，尤其天气炎热，吃天然的西瓜来消暑，大家一起用行动来挺农民。